少年轻狂，自当心比天高，手写一封休书，三年后再拜京都。帐中火莲翻转，天下何人敢看，世人若不懂，我便打到成王败寇，天地若不明，我便与天去斗。曾经是个天才，后来却成了废柴，当时他是个小孩，又怎么想得明白，他是一个废物，显得那么无助，老天断了他的路，却没给他指明处。指腹为灰的人被退回退到家门，身上碎了一道痕，却变得格外的沉。看着天下风云事，三年后你在今日，他在心下刻下自我，终于只有一次。当时他骨头很硬，怎么都不认命，这是男孩的本性，我解释命中注定。尔等莫欺少年穷，因为走的路不同，打吧狮子千万成，我终是去水成了龙。向西北再踏一步，这才会是你的路，心中的火止不住，云南山上皆为墓，身后这把玄机使，横扫天下小人死，这句话我放到死，三年后才刚开始。佛怒火莲动九霄，半座山都在燃烧，生死成败这一招，怎么断了这把刀。每一次的生死搏，都是在让拿命壳，不能死他只能活，那把心已成了魔。再对恩师三叩首，人心怎么这么丑，再敬尊师几杯酒，以后的路独自走。萧炎前来拜山，喊了一曲心安，也是一曲心不甘，我解释三年的心酸。我等了整整三年，我只是为了尊严，既然天地不成全，是那我自己来圆。还是那封休书在他掌中飘出，我不再是你的夫，是心里我不在乎。一个个的虚名，一段段的真情，每一站都必须经过心为不是一人行。从斗者到斗地，从开始这一句，若是真情，显能替我撑了地，又有何意。喜欢这种麦的转发点赞关注，我是一宁，这种麦的名字叫做《斗破苍穹》。拜拜。